在很久以前，中国人就相信幸福就像头上有片瓦，脚下有片土地，身在家乡然后开枝散叶，非不得已才会离家别井漂泊半生。我们抱着热切的心踏足偏远的世界角落，想写一页流散失落的海外华人历史。在旅途上，我们固然见尽沧桑，但是同时也见到可以兑现的梦想。每一个他乡的故事都荡气回肠，散发出勇气和理想。热窝，一个被誉为波斯尼亚的玫瑰的古朴山城。Sarajevo 是土耳其语，意思是赞美这个依山而建的古城，就像宫廷一样的堂皇华丽。几个世纪以来，位于东欧巴尔干半岛的萨拉热窝却成为东西文化汇聚的重要城市。但是几个世纪以来，萨拉热窝的繁荣富庶为它带来的是侵略者的垂涎，野心家的掠夺，一个美丽的名字背负着被诅咒的命运。我们现在见到的街角，就是当年第一次世界大战开战的地方。1914年6月28日，一个塞尔维亚青年在萨拉热窝这个街角向当时奥匈帝国的皇储和储妃开枪，暗杀事件引发第一次世界大战。但是我们在这里找不到只言片语去记载这一段历史，因为在一个不断更换主权的国家里，从前的民族英雄如今已被视为国耻，不值一提。一个政局极不稳定的国家，长期受种族宗教问题困扰，到底在这里我们能不能找到中国人的足迹呢？他们在萨拉热窝的故事会是怎么样的呢？在萨拉热窝市不到100米的范围内，你可以同时见到回教寺、东正教堂和天主教教堂。这个是萨拉热窝的特色，也同时是萨拉热窝悲剧的根源。纵使信仰不同，在波斯尼亚境内信奉穆斯林教的穆族人、信奉东正教的塞族人和信奉天主教的克族人本来可以和平共处，但在1992年，邻国塞尔维亚野心勃勃，大力煽动波斯尼亚境内塞族人发动内战。原本是朋友邻居的穆族、塞族和克族人在一夜之间互相残杀。1992年4月5日，波斯尼亚的首都萨拉热窝被掠夺。打得最激烈的是作战的前线，所有的民居大厦都被炮轰到体无完肤。一夜间，萨拉热窝整个外围山边被塞军的260辆坦克围攻，120发迫击炮向着萨拉热窝猛烈炮轰。
50万萨拉热窝的居民即日和外界隔绝，没有人能逃出城外。3年的战争，萨拉热窝的每个建筑、每一处有人住的地方都成为塞军炮轰的目标。几乎每一天都有超过4000枚炸弹向着萨拉热窝炮轰。这一座原本是萨拉热窝报业出版大楼，室内的报纸都是在这里印刷出版。92年夏天战争爆发，刚刚落成2年的大楼就被炮轰到体无完肤，10个燃烧弹一下子就把整座大厦摧毁了。玻璃啊，玻璃，玻璃！哇，你看那边啊！我们走进这座大厦的残骸，钢筋外露，悬在半空的三合土墙摇摇欲坠，不时传来三合土倒塌的声音。据看守这座大厦的人说，就在摄制组到达的前一天，这座大厦内部曾经再次严重倒塌。地上布满玻璃碎片，我们还可以见到满地的报纸、杂志。满目苍夷，令人不禁慨叹战火的无情。1995年，萨拉热窝的战事开始平息，但是室内仍然一片萧条，没有水，没有电。到底有没有中国人会放弃家乡安稳的生活，自愿走向乱世呢？他们为的又是什么呢？寻寻觅觅，我们终于找到一个香港人在萨拉热窝的故事。我们来到距离萨拉热窝市中心半个钟头车程的打仗前线地带，而这个香港人就是住在这里。这区的大厦全部都在战争时被炮火轰得又破又烂。住在这里的郭伟江 Ricky 就是我们在萨拉热窝找到的唯一一位香港人。你是我们在萨拉热窝找到的唯一一个香港人。还有家人。你家人刚刚来的吗？对，来了多久了？几个月。几个月啊？先生张静，你好吗？嗨，你好。你好吗？其实你看到香港人来看你有什么感觉呢？在塞拉热窝看到香港人，有香港人来找你，感觉是怎么样？欢迎，很欢迎啊。朋友自远方来。你来萨拉热窝之前呢，对这个地方有什么认识啊？有个南斯拉夫朋友说过。萨拉热窝挺好，挺好，挺好。对做生意来说啊，但这是多久以前的事啊？我出发以前，就是96年年底，打完仗，到处对物资需求都很大。其实你知不知道这边打仗？知道，在香港看新闻也看到。是吗？打了很久，打了几年了。那你不怕吗？赚钱嘛，来过看过，应该没什么大事，因为有维持和平部队在这儿。有几万个兵，没什么可怕的。和香港的年轻一代一样，31岁的郭伟江从未经历过战乱，在战乱中他只看到赚钱的机会，有危就有机，而萨拉热窝就是他寻找了很久的机会。打仗的时候走私很赚钱，那个时候知道一公斤咖啡要多少钱吗？我听说很贵啊。是啊，但问题是现在有多少钱？但问题越乱越赚钱。在香港做过贸易，有老婆、儿子、女儿，郭伟江去萨拉热窝是想在战乱中寻求一个出人头地的机会。
郭伟江曾经去过伦敦、布达佩斯。在1996年冬天，他从布达佩斯出发来到萨拉热窝，只见到一片退垣败瓦，打仗的时候物资极度贫乏，而战后物资需求更大。郭伟江看准这个是一个赚钱的机会。当天晚上，郭伟江就在这家由汽车火车卡改装而成的旅馆的6号房间度过他在萨拉热窝的第一个晚上，而7个钟头后就做出影响他一生的决定。感觉会再回来。为什么呢？为什么感觉那么差还会再回来呢？还有哪儿可以去？你觉得去过很多城市，这里打得最烂。打得最烂，最烂自然需求就最多。来到以后啊，你觉得有可为，但你打算做什么生意啊？用什么方法去赚这里的钱？你来你认为有生存的空间哈、啊、你总会觉得有某些生意可以做，是不是？慢慢的摸索、哦、你做生意，做生意接触人多，人家会问你有没有这样东西啊，那样又要多少钱，能不能给他供应。3年的战争几乎摧毁萨拉热窝整个城市，特别是和塞军战线接壤的地方，所有的民居平房都炸得粉碎。我们所见到的是战时炸得最烂的贫民区，不少萨拉热窝人就葬身在自己的家园当中，只剩下几堵墙全炸烂了。我想这里应该是洗手间。哦，见到浴缸的啊。哎呀，这烟囱本来是在屋顶的，都被炸掉了啊。嗯，应该是烟囱。我想这应该是烟囱。战后水电设施都被破坏了，当时在萨拉热窝唯一的香港人郭伟江每天的生活和香港有天渊之别。你才刚来的时候洗澡怎么洗？怎么洗、啊、这里不是经常有水，几点有水几点没有水，有时候是不定的、哦、回来洗澡最刺激的就是热水炉，那些水热了，本来想进去洗澡，曾经呢也有个朋友试过洗澡，擦到满身肥皂，一没有水，那些水不留在热水炉里，而是全部倒吸走掉，就是没有水了。没有水了那怎么办？那么所以我们每次洗澡很快，准备几分钟进去，以最快的速度洗完了。你来的时候刚停火，嗯，那你有没有经历过一两次颇为惊险的事？吃完饭经过窄路，遇到一些冰，路被冰全结了，那么有些车往后倒，我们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了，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只叫我们不要动，那我们就不动，停下来看看，很多冰冲上一层楼，不知道干什么，心里面拿不定主意，开过去还是掉头走呢？因为是一条窄路，很窄的，后面又有车。等了1分钟左右，那些兵叫我们，因此我们就赶快开车走，因为正下山就开车走了。那一次真的是，听到枪声吗？听不到，但知道有事发生。嗯，可是你又不懂语言，什么都不懂，那一刻你怕不怕？什么都不懂啊，心在跳，不走好还是不走好，始终决定向前走，向前走，向前走。过后呢，感觉很刺激，好像拍电影一样，好像看电影一样。嗯。乱世出英雄，但是要做乱世英雄，往往要面对意想不到的难题。10天变一变，1个月又变一变，做了些文件，做完后又不成，又有新政策，又要再做。那么，有人说。出产什么？波斯尼亚出产什么呢？出产最多就是纸文件，出产最多就是这些，因为申请什么都得要经过很多重的手续，很复杂，什么都要查，厕所干不干净要查，有没有卫生要有人查，有没有老鼠也要查，文件也要查，很多都是中国制造的。香港的也有，香港的工厂出口的、哦，
这个呢？这个是哪？郭伟江看准萨拉热窝战后物资短缺，大量输入一些中国制造或者是香港出口的廉价必需品。这件很大啊，特地选的，这里胖女人很多。就在他这个店铺里，主要的客路是针对大部分消费力不高的萨拉热窝人，服装、鞋袜、泳衣、内衣什么都有供应，而且价钱相当便宜，衬衫一件只是卖2.5马克，折合港币10几块，普通的短裤150块港币一条，塑料花、玩具，凡是说得出的日用品都有的卖。最多人买的是什么呢？这些鞋。男人买的鞋啊？男人买的鞋。男女都穿，这里很流行。哦。就像这些最好卖的球鞋，大概100块港币一双，萨拉热窝人平均每个月只是赚1500到2000港币左右，所以郭伟江铺子货品的价钱他们都买得起。尽管是这样，但在萨拉热窝做生意仍然有困难。第一，购买力，第二就是最难是没有钱。第一没有钱，第二就是税重。税重，要避税，不是逃税，而是避税。怎么样才可以用什么方法交的最少的税？郭伟江目前在萨拉热窝有2个铺子，除了一个在大街旁边走平民路线的小型百货店之外，他在萨拉热窝体育馆的商场有一间专卖女装的时装店，卖的是女装裙子，大概1-2百块钱港币一条，主要是香港进口，款式和香港的差不多，在这里很受少女欢迎。不过这个商场比较淡静，所以对铺子的生意也有影响。不但有铺子，郭伟江还有自己的货仓，从小买卖做到大买卖。郭伟江2年前单人匹马来到萨拉热窝做生意，今天他已经是10几个萨拉热窝人的老板了。在这里所买卖的货品种类更加多，除了服装之外，连杯、碟、手袋、玩具、塑料花，只要是有客路的日常用品，郭伟江都有的供应。为了博得当地人的信任和搞好宾主关系，郭伟江还苦练的一口流利的波斯尼亚语跟当地人沟通。他的赚钱能力短短2年间成为萨拉热窝人眼中的小传奇。 Ricky 刚来的时候也失败过，不过现在他越做越好。我觉得香港人和我们有很大的分别，他们很会讨价还价，很会做生意，我觉得他很能干。这一天，郭伟江带我们参观他最近在日本以低价买回来的300辆摩托车。要翻新喷油，要不然卖不出去。这300辆摩托车又残又旧，在日本已经没有市场价值，但是郭伟江看准摩托车这种轻便交通工具在萨拉热窝绝对有市场，所以以低价把这批车买回来翻新之后，就可以以几千块港币一辆卖出。过去这里是南斯拉夫最大的一个企业。这里啊？对，因为打仗。但环境那么差。这边整座楼，跟那边整个区都是他的。时移世易，今天这里已经成为这个香港人的新希望。你作为一个香港人，作为一个中国人，您是不是会觉得香港人比较聪明啊，比较会赚钱啊，还是香港人见识多一点，跟这里的人比较啊，因为基本上很多事情萨拉热窝人都不是很懂，很多事情都不懂，很多东西都不知道。刚刚来的时候啊，手提电话呀，他们还不会用呢，没见过。为什么一摁就可以听呢？不懂，很多东西都不懂。还有思考能力呢，想东西，这里的人直率和单纯。那你认为香港人脑筋快是不是？啊，
我算慢的了，所以我才来这里。你自己经常外出，你会带些什么呢？给你带好运的，或者是一定必须的，是不是？带手机电话。带手机电话。带手机电话最安全，去哪里都可以打电话。郭伟江下一个计划，就是要在萨拉热窝开第一间香港式的餐馆。正在装修中的餐馆，将会走高档的路线。客路以欧洲军人、联合国人员这些高收入的客人为主，所以装修将会颇具规模，还会专程从深圳请厨师过来坐镇。人在他乡，最想念的是家人。几个月前，郭伟江在香港的太太、八岁大的儿子百贤和两岁大的女儿瑶瑶来到萨拉热窝一家团聚了。这两个香港小朋友跟随父母千里迢迢来到这个完全陌生、危机四伏的废墟城市，他们在萨拉热窝的故事又是怎么样的呢？他们在香港只会打游戏机、逛街、吃汉堡包，在萨拉热窝不但没有游戏机打、没有街逛、也没有汉堡包吃，他们要面对的是遍布家的附近随时被引爆的地雷和炸弹。我告诉你哪里有爆炸好吗？好啊，哪儿？你见过爆炸吗？是啊，见过了。萨拉热窝到今天仍然有20年也清除不完的地雷。这两个在萨拉热窝的香港小孩子，他们的生活会不会是充满危险的呢？在这里，我们找到另一个中国人，他因为一双国产球鞋而被迫每天在地雷阵上乱冲乱撞。从心里说，心里话，我不愿意在这里工作。关于中国人的故事，关于萨拉热窝的故事，请继续收看《寻找他乡的故事》。